化、云林，是现在这三个站的现在的工程的这样的工期是怎么样的？要跟委员报告一下，这个云林跟苗栗啊，事实上都结标的啊，现在准备开工啊，准备开工。那彰化站这个的预定呢、啊，下个月会结标，因为他本来年底要开董事会，因为现在董事出国了啊、所以大概预期啊，这个下个月就可以结标通过啊。现在有几个问题了啊、我们想，应该局长也知道、有关这个云林，特别是云林那一带地层下陷的问题啊。现在地层下陷的严重性哦，那这个其实从高铁大概我在立法院大概十年前我就那时候就呼吁了，然后讲了快十年了哦，现在大家才注意到地层下陷的严重性，然后才开始对高铁要来处理这个地层下陷的问题。那你现在特别是说在云林站你现在要做，那我们怎么做？然后它整个车站的重量你现在都已经要施工了，那我们是怎么去看它的整个车站，它开始它的整个的设计，然后跟地层下陷的影响度，这个我们有没有去做评估？跟委员报告一下，这个事实上在云林站设计的时候已经把这考虑进来啊。那事实上新增三站的各站的轨道区啊，现在都已经做好。那我问你，那现在主要是做月台跟车站。那我问你啊、你现在车站这边评估，那连外道路呢？云林站的连外道路现在五条已经完成两条，那另外两条就是沿着桥下的。我现在要讲的就是说、我不是说连外道路我现在做好就好了呢。是，它地层下陷是还在走的。是，所以我每年都还是将近八公分上下左右的。所以当初连外道路这个县政府那边啊，希望走桥下，那我们认为在桥下再走的话，会增加它的呈现。而且目前的呈现还是有呈现的现象，所以我们建议云林县政府用替代方案，就不走桥下的这个连外道路。那现在南侧的部分了、云林县政府，那你现在不走桥下走哪里？就是出了站以后就走其他的替代道路啊，不沿着这个桥下来走。所以局长是现在哦，不只是场站的问题，你连外道路是因为它的呈现不是说我在桥下呈现的问题啊，是这是全面性的呈现问题啊。我连外道路我现在做啊，是，一年里面就陷了个六七公分、七八公分，这条道路就垮了嘛，就没有意义了嘛。那这个问题还是绝对是存在的嘛。是，没错。那现在，我们现在要盖一个场站，然后连外道路是连外道路如果不行的话，你这个场站没有用啊。所以这个整体的配套，不是你一个局长可以处理得了的问题嘛？你懂我的意思吧？是。那你现在我们现在既然要做场站了，那就场站了，没办法，因为地方的要求。可是地方要求，我们现在场站做出来的，可是地层下陷问题还是存在的嘛？是。那现在我们农委会怎么去处理这些水耕的问题？当然有人说是深层抽水跟浅层抽水，其实依我的专业来看的话，深层浅层都一样了。是。其实它的地层下陷其实全面性的，深层的话是全面性的地层下陷，浅层的话是局部性的地层下陷。那你所造成的整个现在你连外道路如果铺设完成的话，场站出来铺设完成的话，它整个连外道路未来的话，你就一天到晚就在那边垫高补修，你每天要做的就是这些事而已啊。这个陈如李委员首相，你是这方面的专家，这个。事实上这个高铁站啊，云林站的时候当初也考虑到呈现的问题，所以在新做的基砖来讲啊，跟原来这个桥梁的基砖是同样的深度啊，减少它的差异呈现。那另外它的以后的回填材料啊，要采用啊轻材料。我现在跟局长讲的就是说，你连外道路哪来的基砖？你现在我现在讲的连外道路它只是一个表面而已嘛，是它是随着地盘的上上期地盘的呈现，它马上就展现出来的嘛。是，所以你现在场站即使盖好了，连外道路未来问题是一箩筐，现在在这个地方就可以预估得出来。是，地层下陷不是说我现在全部进抽地下水的云林就不会陷了呢。我跟你讲，至少要花个二十年都还是继续压密沉下来，就继续走嘛。是，这个都是可以预估出来的嘛。
那你现在我说你现在已经发包开始就要做场站施工了，那从这里可以看出，好，就算你场站给你 clear 好了，你在那边再继续的克服他的地盘，让他可以全力的投入，我想大概可以预估的出来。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我倒还比较不担心。可是问题是你的连外为了要接通这个场站，你所有的道路往那边去的话，这些道路未来问题一箩筐嘛，这可以预估的出来的嘛。那你现在这个问题，我现在你也不用给我答案了，你也给不了答案了。现在我现在给你讲的这个问题的严重性，那你好好的去检讨。是。到整个场站施工完成这个过程里面，如何来克服这个问题？那我可以给你讲，要克服这个问题难度非常的高。是，谢谢委员。事实上我们也注意到的了，所以当初县政府说还在走连、这个桥下，我们是不同意了。那现在的替代方案事实上都是既有道路，它并没有太多的填土，所以可以减轻它的呈现啊。那当然刚才委员市长因为这个整个大区域的呈现，我现在把问题点出来了，我就不再讲了。是行政院，行政院也在好好的把这个问题好好的去反映给行政院会，然后跨部会的针对这个问题，真的要好好的来处理。行政院政务委员在召集这样的会、好不好，跨部会来处理。那另外一个哦，那个刚刚也有委员提到，我们现在场站开发、当初高铁其实现在整个股东结构换了以后，我们高铁开始有盈余了当然这个股东结构不一定是等号了，可是至少现在是正面的那现在我最近看到也刚刚有委员提到，就是说高铁的场站现在土地的标售这标售是地上权吧？我们的开发是用地上权来标售的，是50年。因为它这是 BOT 的嘛。对。这是 BOT 的话，整个高铁的话，它的场站开发，它不可能是这个土地是属于政府的嘛。我跟委员报告一下，事实上有两个部分呢、这个战区开发部分，一个是给高铁公司有特许权的50年，它大概总共有35公顷啊。但是高铁公司在这50年里面呢、它是可以去开发。土地还是算这个政府的。对啊，对。那另外有将近300公顷的是因为区段征收分回来的土地啊。那就包括那个30几公顷，那个是高铁局在交通部的督导之下，我们正在做处理。那土地有的拿去标售，有的是标租啊，也有用战区开发。那个300多公顷是属于高铁局的。是。高铁局的嘛，所以也是属于政府的嘛。是属于政府的。那属于高铁公司的部分的话，它是其中的32公顷，32公顷其实都是 BOT 的部分。对，它有50年，所以它只有地上权的部分，它可以开发。所以现在我现在讲的就是说，我现在注意到了，就是说这些地上权的部分的话，未来高铁跟高铁是整个是联动带动的嘛。比方说你的 BOT 的时间到期了，那这一边的你现在的租约的年限，你现在标售是从现在才开始算吗？不是，从80几年就算，就是从80几年开始算嘛。对，就是跟高铁是同一个时间点嘛。事实上跟委员报告一下，这个有落差啦。一个是本业的部分大概是八十年啊，是35年的这个特许权。那个这个附属事业的是50年的特许权，它是九十五年、96年前。所以简单讲这些地上权的标售的难度很高啦。那真正会有意愿的话，大概可以看得出来，就是几个地方啦。青埔站一定是一个好点啦。是。因为它未来高三铁共构在那个地方，又机场又近嘛，所以那边应该是还可以标得出去啊，地上权的部分啦。因为做个饭店，做个卖场或者是怎么样子，有它的商机在嘛。那新竹那边的话，有竹科的关系，多少还可以嘛。对。其他的部分，坦白来讲，也是难度很高啦。不过这个只是就是说，我现在要跟局长提醒的，就是说未来这地上权标售的，在整个契约上面跟高铁上面，我们高铁局再从中间来看的这个部分的话，要特别关照一下，要不然未来的争议的话，还是我们这边要概括承受，是，好不好？是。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那个我们现在超商代售这个高铁的票，现在有嘛？是不是？是，现在有9800多家超商都可以代售。现在大概他9800多家，大概我打个比方啦，一个月大概可以卖多少出去？是不是啊？对不起，都是。大概占总销售量的10%左右。
大概10%左右了。总销售量的10%。对。那我们现在总销售量是多少？假使一天12万的话，大概一万多了，12000。一天12万嘛，12万是12万人次嘛。对。哦，12万人次，所以10000多嘛，10000多，所以一张票价如果简单折算，平均算1000块好了。是。等于就是1亿嘛，是不是？10亿啊，10000乘以1000是多少？10000乘以1000，1000万。啊、哦，1000万。现在是这样子哦，有人跟我反映的就是说，现在手续费10块钱哦，是贵还是便宜啊？哦，现在我们现在高铁也好，台铁也好，现在超商这边去购买，然后他必须抽个手续费，啊，抽手续费这是天经地义的，要不然他干嘛替你卖？是。那现在就是说，你说买一张10块钱，买一张10块钱是贵还是便宜？如果一张的话，当然10块钱。那如果一个家庭要出去的话，他们家如果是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，如果是10个，就是100块嘛，哈。所以究竟是便宜还是贵，这个 range 啊、哦，是怎么定出来的？你懂我的意思吧？我们当初高铁在委托超商在代购的时候，我们高铁局有没有站在说他这个10块钱的他的代收？它的合理性，我们有没有去做一个审查？我想他应该是2年前推出来的时候，我们都有去跟他做检讨，还有对系统的这个稳定性啊。那事实上，超商收这个费用，主要它有一个系统开发的成本。我都同意吧。那另外，该收是一定要收嘛。纸张那个这个票，我现在就是说，今天站在高铁局的立场。对。这10块钱的合理性，我们有没有去把它做一个检讨嘛？所以我现在要讲的就是说，有人觉得10块钱我是无所谓，哦，有人会觉得无所谓，可是有人会觉得贵。那今天我们必须要站在说这个超商代理的时候，今天不是说你高铁跟超商讲好就好了嘛？对，我们高铁局是在一个监督单位里面，我们是必须要站在一个监督的立场来评估这10块钱合不合理。我现在举这个例子。就是要让你们高铁局知道，就是说现在未来的高铁它的任何商业行为，我们高铁局站着的一个监督的立场的角色在哪个地方嘛？你懂我的意思吧？我想的过程里面我们都有参与的，不过跟委员报告一下，这个10块钱不是高铁公司收的，是超商收的。不过我就现在我当然知道是超商收的。那另外啊，超商高铁怎么会去抽10块钱？超商本身也有一些行销，比如送咖啡啊，这个他。我现在要跟你讲的就是说。我管你超商行销多少什么的，那是另外一个层次嘛。是。你今天变成我要去坐高铁，我要多花10块钱嘛。啊，这个一张票多花10块钱，或许某些人来讲这是小钱，某些人来讲这不是一笔小钱，因为它的数量的问题。那这个10块钱的合理性，我们高铁局有没有去好好的把它评估出来嘛？虽然是10块钱，你10块钱的利润，你是怎么超商是怎么定下来的？不是你高铁公司跟你超商讲好就好的嘛？你懂我的意思吧？是。哦，那你以后未来类似这种行为会非常多嘛？那我们高铁局的监督的立场又在哪里？我现在要提醒你的是这个问题了，是不是？是。懂不懂我的意思啊？我知道。好、哦，谢谢委员。好。